我们很幸运哈，我们认识我们的好朋友 Cindy 哈，她是这边这个茶室的那个主理人。然后呢，其实我们就把今天当成是一个就很轻松的一个这样的家宴一样的啊。那当然如果我们说的宋宴，其实它就可以有就官庭的宴会，但是也有文人的宴会，也有民间家里的宴会。那今天晚上我们就把它当成是我们家里的宴会好了。在
就是处理一下，就是摆盘，或者是用，尤其是用什么餐具啊。那这边打了2个孔，好，这2个孔呢，我其实到现在我都还不太明白，究竟是不是它的工艺在做的时候它需要这2个孔，但是民间的用法就是直接把它可以勾在正墙上，因为它有孔。所以它就可以在厨房里头，或者是其实不是往中，主要不是往中乐的，我主要是往西乐的，我是往那个13到18世纪的西乐的。然后因为我的兴趣了，还有玩那个声，所以我就把很多东西串联起来。还有我是来自一个好像刘静一样，来自一个家庭也是做那个餐馆的。所以小时候不停吃，然后大了之后玩音乐。所以现在做了好多的 research， 我把这个宋朝的食谱还有宋朝的音乐做起来，2个都是已经失传的东西，我觉得把它摆在一起的话特别有趣。然后因为它已经失传了。所以我要用很多的一些知识的基础，然后要去推理出一些音乐要怎么玩，然后一些一些食谱要怎么煮，因为好多食谱其实它不是说那个面粉要给几多克，然后那个分量是怎么样，它可能就是有一个冬天吃的菜，它叫山煮羊，他说。上句，宋人喜欢羊，最好是怎么令它更加好味。第3句，加1把杏仁，他没有教你怎么煮，你也不知道那个是汤还是怎么样，所以我就看了很多其他那个时代的书，然后去推理那个书要怎么做。音乐也是，音乐因为元朝的时候，所有宋朝的音乐已经没有了，所以现在做的是一些推测出来的东西，然后怎么唱我们也不知道，我们大概可以从不同的书籍，然后自己有一些音乐学的推出来，所以大家刚刚听我唱的时候，其实我有3种不同的语言在里面，有普通话，有广东话。还有上海话，为什么要这样？因为以前宋朝的时候，他们说话的时候，他们不是现在那个普通话一样，全部都是啵啵啵啵，全部都是去声，有好多是日声，好像广东话、还有上海话、还有福建话一样。所以你听到刚刚我唱那个每一句的句尾都是日声。如果我不用上海话或者是广东话去唱的话，那就没有那个味道。所以我 mix 了，我混合了不同的语言去唱那个歌。还有它那个腔口也是，你听到我，例如说春天春，那个就是昆曲的一个叫水磨腔的东西。这个水磨腔有很明确的一些记载。它是从宋朝以前已经有的东西，所以我也把那个昆曲的东西
融入进去我们今天的表演之中。